2011年，北非国家利比亚总统卡扎菲在连任了42年后，被国内民众要求下台，卡扎菲拒绝后，当年3月，以法国为主导的美法英等北约联军对利比亚实施了空袭，开始了对利比亚的军事干预。同年10月，卡扎菲被北约所支援的反对派杀死，随后北约联军退出利比亚。目前利比亚仍然处于分崩离析的状态。现在第二个利比亚似乎也出现了，那就是同为北非国家的阿尔及利亚。目前阿尔及利亚国内同样举行了大规模的民众抗议，要求82岁的老总统下台，而且就连抗议的目的都如出一辙。与此同时，阿尔及利亚内部也出现了亲西方的武装组织，规模也足够强大。据悉，虽然阿尔及利亚82岁老总统明确宣布不追求他的下一个任期，但是将尽全力帮助他的弟弟完成连任。如此一来，引起阿尔及利亚民众极其不满，纷纷上街举行游行抗议活动，要求老总统立即辞职。现在阿尔及利亚国内局势陷入动荡之中，军方高层也公开宣布与老总统决裂，启动了罢免程序。在这种情况下，法国又一次的站了出来。法国始终认为其对于世界各地救赎地的平稳发展具有应尽的责任和义务。不久前离开地中海已经抵达印度洋的法国戴高乐号航母，现在已经掉头，正在前往地中海的途中。而正在大西洋借用美国 F-35B 训练的全球第二大航母及英国伊丽莎白女王号近期也正在前往地中海区域，其核潜艇基敏级压根就没离开过直布罗陀海峡，一直就在地中海附近转悠。早前意大利也表达了对阿尔及利亚局势的关心，加里波第号和加富尔号两艘航母也在抓紧时间维修，预计10天之内出港前往地中海附近。并且一海军的 AV-8B 海盗战机刚刚结束了在美国为期6个月的维护后，也紧急返回了意大利海军基地。三国海军开始联手对阿尔及利亚军队随时动手，准备随时武力干涉阿尔及利亚局势。虽然现在三国联军只是前往该地区，但是阿尔及利亚局势进一步恶化，届时欧洲的四艘航母再加上从来不会缺席武力事件的美国的两艘航母都将会齐聚地中海附近，这一规模近30年仅次于海湾战争。根据之前的经验可知，一旦他们的六艘航母聚齐摆开了架势，到时候说不会动武其可能性也微乎其微。